佩佩，你到底要安怎处理四伟啦？伊即马拢已经看到你甲吴信贤订婚啊，只好甲归去的，想一个办法，甲伊的嘴塞起来。谢我不知。 是安怎要来对待我？哎呦，你嘛较好心的好无啦？关门才拄关呢，你雄雄起来就讲话，你敢吓惊死啊你？我问你，你是不是真正要嫁给吴先生？讲啊！ 我甲吴敬贤订婚啊！你哪会知安尼做？我为着你，我把所有的行迹我拢打起来，我牺牲我的青春去王乖，结果你一外头就甲人订婚。我问你，我要你比真诚。 咱讲的三名海誓到底是啥？宋承宇啦，莫怪，这五年来，你拢向来甲我看，我搁咧替你找借口，我当作你是一个主播，所以你有你的形象，你有你的名声爱搞，现在根本都唔是的。 你变心了呢？你哪会知影你对待我？你讲啊！你讲啊！哎呦，四伟已经起笑啊！我袂当阁去点点，一定爱想一个办法，甲伊安那好势。你就是讲，我愿意甲你放手，我的心嘛就疼就疼的呢。 若不是客伯，甲吴三集团有合作，吴先生要哪有机会接近我，爱着我，甚至比我甲伊结婚。我若是无顺伊的意，只是着伊，安尼客伯辛苦这么久的事业，唔着拢乌有去啊！你讲啊！ 我敢会当因为我家己的感情，我这么做，去害着佩佩？佩佩，你敢真正变袂过吴三集团？对啦，吴三集团哦，事业做遐尼大，咱若是甲伊徛对头哦。 秘书提鸡卵去讲石头同款，阮死的。阿哥，我伫咧电话馆咧现场，我看到你嘴笑目笑，秘书敢若掉头像同款，迄个模样根本就无亲像去人逼的啊！嘿啦嘿啦，啊，等到是迄个吴信贤啦。 安尼面拗面臭，啊袂做伊才是予人强的啦。我无安尼做，要哪会用的？我若是因为爱你，伫咧订婚的时阵流目屎，安尼就是甲吴三集团的面子拢下了了啊！安尼吴三集团绝对会切断凯贝的死路。 你讲，我敢有其他的选择？爱我嫁予一个我无爱的人，伊种心情你根本就无法度体会。我的心，我的心真正有够痛，我甚至感觉我无法度喘气啊！
所以啊，当初母家来提亲的时阵，我跟孟子伟就要等你，确实不敢拒绝过。啊，不过母家的人不愿意放弃啊，所以孟子伟就难道不得已才牺牲家己。我真正嘛无愿意听说恁两个人的感情啊，啊，不过我就是顾虑安尼，我才会甲因讲，干阿英想订婚、结婚的代志，等甲以后才去讲。用安尼来拖时间，等我的事业徛好在啊，唔免阁看母家的面色。当初孟氏就应该母家切好你啊。你还不爱较早跟我讲的，而且还骗我出口，敢讲你唔知影？到尾我若是发现，我会更加无法度接受吗？我是要安怎甲你讲？今仔日你去现场就这么激动啊！唔着家在，你无入去找我算账，那无客户进前的投资就拢乌有去啊！你也会失去客户为着你安排的一切，我也无想要看到你这么辛苦啊！唉，其实啊，我现在打拼的事业，未来也是用交恁啊。所以孟子，那是为着我，伊更卡是为着你。你知影，你出来了是根生人。要找头路无简单，所以想要为你拍出更加大片的江山，未来予你直接接手，就是因为安尼，伊才会委屈家己接受母家，暂时出卖家己，换你光明的前途。想袂到你对我的感情。已经这么深吗？孟子，你哪会这么好？你敢知影，惹得我的心足痛的。只要会当为你做的，我拢会不顾一切，就算要我替你去死，我嘛甘愿。孟子，我对不起你。恁杜家公有先想跟孟子订婚哦？是真啊假的啊？阿姨，我嘛唔知影现在伊会跟廖孟子去做因母家新妇啦。啊，不过今仔日阮去参加，看到就是安尼。啊，连伊的客户都过那毛去啊，应该唔是你。吴先生欺骗我，伊竟然欺骗我，伊真正是大骗子。进。阿哥，我哪会想怎？伊乃讲吴先生是大骗子。是有信心，想法打枪准。这段时间也对个境遇也担当哎。现在有信心不会啊，今年跟廖孟子偷来暗器，甚至个订婚，这条线我得找算清楚。有信心，你竟然敢想法打枪准，欺骗境遇感情，你是凭啥？吴耀哥，你是卖啥去的？你先听我解释好不好？你是要解释啥？这种代志跟我夸张的，你卖摕着理由来做借口，卖想要塞马出来做歹人，想要救对伊两心。吴信贤，你已经订婚了，我不准
你又在这间广告店，出去，马上出去！不要叫，不要叫！金玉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不做出对不起你的代志，你听我解释好吗？你是要解释啥啦？我昨跟你讲，我今要请假陪你，你甲讲唔免，你公司要开会，结果呢，你走去找廖萌子订婚。 你敢不是已经把贪心气球放掉啊？原来你有我一个还阁无够哦！咱希望莫互相欺骗，所以咱两个嘛做伙把欺骗气球放掉啊！啊，你是安怎？你的气球还袂飞，伊到天顶就破去啊！咱这段感情，自头到尾根本拢是假的，你拢是咧骗我的，你又莫来找我！ 静月，你一定要听我解释。你明明有知影我有我娘跳下廖萌芝，我哪有可能心甘情愿甲伊结婚呢？我真正是有苦衷哎！不管你话怎样，你拢甲伊结婚了，敢不是？惠婷，你即马就是已经甲伊结婚啊？静月，其实我会答应阮妈，甲廖萌芝结婚，拢是为着要治阮爸的病。 治病，治病甲无个人结婚有什物关系？阮爸得着一种罕见疾病，叫做骨髓增生性肿瘤。这是一种血液肿瘤，意思就是讲，伊血液内底造血干细胞发生突变啊。若是无赶紧做治疗，恐惊着变成急性白血病。骨髓增生性肿瘤上好的治疗方式。 就是骨髓干细胞移植，有信心？这跟你娶廖萌芝有什么关系？因为廖萌芝的血型多好，跟爸同款是 A B 型的，所以我妈才想要利用伊，想要得到伊的脐带血，才想我去娶伊。啊，不过我对伊是真正完全无感情，我的心拢在静月身上。 这点我绝对无骗你。用脐带血治疗哦，那呢，唔就是要改生囡仔吗？吴先生，你拄则讲，咱代志解决，伊才摕金玉赔罪。所以你意思是讲，一开始就是欺骗金玉，因为等到迄个廖萌芝把囡仔生下来，伊才袂承认。 你是要害金玉变形，破坏帮婚姻第三者哦！我绝对无安尼想，我拢平大甲伊讲话，哪有可能甲伊生囝？你即摆是讲啥？你无甲廖萌芝生囡仔，你想要阿摕着囡仔脐带血，安尼你要来甲恁爸斗相共？吴信贤，莫讲袂出来！我一定会当想到办法解决的。金玉，金玉，你相信我，不管是我的心还是我的人，拢无可能会反背你的。 这是我答应我妈的底线。底线，吴信贤，你的底线就是违抗金玉接受你。你安尼，我们先走上金玉。小金，我爱金玉，我爱金玉拢袂好，我哪有可能去伤害伊？梁永贤。 我一定要想到办法的，我袂让静玉当受苦的。你讲是三观不正，无错。正要看你甲静玉互相依赖，我想要说服家己去接受你。结果呢，我想要机会伤害静玉，我真正袂后悔。你回去啦，你无要拒绝恁妈，你就回去，继续做你的乖囝，莫搁惹静玉啊！我是无可能同意。 你甲金玉做伙，出去！金玉，我对你是真心的，我敢爱你一个人，金玉。